的，假设你到这边已经结尾了，那结尾最后一帧呢，是要对齐最后一个点，再把它这样收尾。那如果这边要做个结尾的话，这边要多一帧哦，就是大概多2个部分，它这样0.1公分。好，0.1公分之后，往回到上一帧的位置。然后再回到0.1公分这边，就是重复0.1回0.1回，总重复3到4次，这就跟那个缝纫机那个回针是一样的道理，就是这样子让它在同一个布纹里面撑了非常多的绣线，然后最后回完，这样子这个。这个非常饱满的绣线就几乎不会掉出来，然后最后针啊穿回来到布面上之后，把它直接贴齐剪掉。那它就算它掉出去，它也是掉到后面这一边，就不会往前脱落。对，那这样就完成了，这就是很漂亮的一个结尾。